全体会予咱有一摆相爱的机会。你别看这样对对唱情歌拢没有四目相交哟。我是惊你出错啊！好，开始赞，碰过去唱的很好。刚才我那回迄音吼，后边合音，甲你报过，安那无？伊先咪甲我学咯，请说。这是我第一次听你唱 live。觉得觉得感觉感觉真的很棒。我听到，我第一次听你唱烂了。我坐在那边现场嘛，现场真的真的这个感觉了，好不好？对对对，跟这个江蕙两个人好好的合作，你们是尴尬这个。什么尴尬？免个人足搞的啊，那伊都不要人乱了，唱了不好。我跟你讲哦，真正不要唱歌的人，这 pose 规大堆。那要唱歌的人是两个徛在唱，当天要足感动的。你不要唱啊嘞，行一关了嘞。做 pose 啊！我演技取胜啊！我不靠外形的、啊。你靠外形就完蛋了，我跟你讲。我也不靠歌声的。好了，来来来，然后两个好话。嘿呀、啊，好好再唱一首歌。来介绍一下情歌嘞，好。梦中的情话。这是你的 CD 里底，伊刚你对唱的歌。对。啊，有拍 MTV 嘛？有。哇，两个画面叠来叠去，好棒哦！你哪知叠来叠去？你有看啊？有啊。还有。好好看，好好。你后边卖只我唱一条，我是不爱跟你唱哦。梦中的情，我学起来，好不好？你学起来，好嘞。怎样在找，温柔远甘亲切，梦中叮咛的话，虽然只有几句话，予我温暖在心底，真想要来用心交陪。梦中的情话，啊是真不是假？让我有重新出发的机会，初恋的滋味也试过，就予感情来认真体体。只要咱相爱过甜蜜的，就是缘分安排一切。感谢天的旋转体会，予咱有一摆相爱的机会。感谢你对我这坦白，让我有重新出发的机会。初恋的滋味也试过。
体会，予咱有一摆。